Hello，欢迎来到我的频道神圣时间轴，我是瑞安。好，那新年快乐，很高兴跟大家见面咯。那今天是我们的2025的第一支影片，那这一支影片呢，主题叫做迈向成功，你的人生新篇章。每个人呢，在过去可能发生了一些事情，无论是发生在2023、2024。还是更之前的这个状况，我们都要迎接我们的新的能量哦。在2025年是一个比较多变动的一年，那这个变动呢，其实随之也要让我们的心态来随之的变化，所以在心态上面啊，需要很弹性的去看待很多事情，所以你也可以把它称之为乐观的去看待很多事情哦。那我们除了乐观看待呢，当然还是要理智的去把自己的生活各个方面呢把它处理到我们心目中最好的方向。但是呢，2025是一个不执着的一年。那2+2再加5，就2025这个数字加起来会是9。那9代表一个隐士的数字哦，那也象征是更内观、更内省的一个寓意。所以大家可能会在今年会跟自己更多的内心会有更多的对话，然后在这样子的对话底下呢，是很独自的来去更理解说自己为什么这么做，那自己能不能从这样子的决定之下更肯定自己过往所做的一切努力呢？或者是说要去改变什么样子的方向？智慧会从今年慢慢的冒生出来，然后得到属于自己的一个礼物哦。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是要开篇来去给大家这个能量哦，去聚集大家这个迈向成功的这个能量。那眼前有3副牌组，从左至右是我们的第1副、第2副、第3副。那凭你的直觉选择一个跟你有对应的牌，那如果选好的话呢，就可以进入到我们的解牌环节咯。Hello， 第1副牌组的朋友，你们选到的是这张32号牌 Create， 就是创造力。那在迈向成功呢，你的人生新篇章是充满创造力的。那在这一年呢，你想要做什么，你计划什么，它都会被你创造出来哦。那在里面呢，它有 dynamic inspiring，就是说你的精神力的状态、你的动态、你的活动，还有你的精力，都会化作礼物哦。就是你的动能、你的想法，然后去加上你的行动力的话，它就能实践出来。所以你的人生新篇章是需要你不断的活动哦。那这还包含，因为在图片里面有2座山头哦，所以还包含有些朋友是在业务上面的，或者是说很像业务的这种方面，你会去串联很多各个不同的能量，或者是不同的体系、不同的圈子来让你可以实现跟以往不同的面向啦。那你会在里面呢成为一个很重要的中间人，那里面包含我们刚才说的业务能力哦，会大大的增加，就是业务的形态会有很多种。那这因为是有关创造力，所以你可以去大胆的去创造这种业务哦。可能它是不同圈层的，或者是说不同的社群被你联合在一起，类似说可能学校的社团啊，不同的社团，然后他们彼此的合作，这都是有可能的。然后由你来去集合，所以我感受到一种集合的能量。那在这一张牌卡呢，它是有一点带橘色、黄色、土色的这种大地色的能量，所以呢，第1副牌组的朋友也很适合去接地哦，让你的海底轮或者是脐轮可以累积这个能量，然后去
创造出更多的可能性哦，所以也可以多去大自然接地，然后出去旅游，去交换很多不同的能量。这包含如果玄学一点的话，有些人会说，你可能去其他的地区就会拥有那里的守护灵啊，或者是说你会带有那边的能量气场，它会更新你现在的运气。所以如果你觉得近期可能有一些不顺啊，或者是什么时候你觉得好像生活有点沉闷，有点带动不起来，或许是时候可以去换换运气，或者是调整一下身心灵的这个状态，那都是很有帮助的。对，就是让你的一个运势呢，可以去洗涤掉，用当地的能量，例如说飞往其他国家，然后去旅游、去旅行，开拓你的见解，开拓你的心灵。那包含你的可能内外在都会有一个很大的提升，这也是里面的一个讯息哦。好，那我们这张牌先放到旁边哦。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在近期啊的能量是什么？好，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啊，近期的能量是什么呢？来做一个对应哦。那过去发生什么事情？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过去发生了什么事情？来对应一下这个能量哦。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好，第一张是我们的钱币五，第二张是我们的圣杯五，第三张是我们的钱币四的逆位哦，第五张是我们的钱币三，好，第五张是我们的宝剑四的逆位。好的，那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在过去的一个能量哦，有感觉到可能你们遇到一些事情是有损失一些钱财的部分哦。那这个钱财呢，有包含可能跟别人合作，或者是其他人利用你们的心态，然后去让你们的一些利益损失哦。所以在过往一段时间，其实是真的在钱财上面是有一点捉襟见肘的部分，然后你们也会觉得说，常常会去反省自己在过往发生的这件事情，让自己有点没办法走出来哦。那好消息是说，我们看到牌的最后呢，其实你们会知道，愿意自己起身，然后从里面好好的离开了。你们其实渐渐的可以去从之中的这种情况呢，不用再去责怪自己了。之前的这个部分呢，其实会觉得，当初的情况比较像是朋友或者是同事，或者是你认识的人，然后对你所采取的这个行为，让你非常的不认同哦，因为毕竟它让你可能受到损失。那现在的情况呢，是你逐渐起身了。其实这一块算是，你在其中能察觉到的一个好事，来自于说你开始塑造，或者是你的行动力开始渐渐都不一样了。你做的做法还有你的想法跟以前也大不相同哦。但是你对待外在对待这个世界还是很有爱的，你并没有真的放弃这个社会这个世界。因为在过往这个情况当中，你有更多的是有一种不能谅解自己当初怎么会是太过相信这件事情，有一点类似诈骗的这种情况啦。好，那如果这个讯息有对应到的话呢，可以继续看下去哦。如果没有对应到，可能就可以去看其他组别有没有你想要去选择的，或者是再看其他的占卜哦。好，那我们就继续来看一下我们第一副牌组是如何迈向成功。那第一副牌组的人生新篇章是什么呢？
好，圣杯一，宝剑10，钱币6。我们第一副牌组如何迈向成功呢？宝剑女王，圣杯4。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在迈向成功的这个状况啊，其中会经历到说，你对这件事情，或者是你对一些事情看法的价值观开始会变化，然后你会变得非常勇敢果决的去知道说现在这件事情该如何处理。你在人际上面的关系呢，也会渐渐的达到最和谐的方式，是你想要的方式。那里面涵盖着是说比较需要提点到你们会想要稳定生活，因为你们之前遇到的这个状态有点让你们感觉到那个变动性，所以在未来呢，其实是需要你们去勇敢的去跨越，说积极找寻机会这一块哦。对，因为周围其实是有人来帮助你，是有宇宙或者是其他的人来去帮助你的，再给予你机会，所以你周围其实是很多机会的。那它是需要你的一个清楚的洞见去看到，然后你会重新站起来，做回你的王座。你迈向成功的方式呢，是你理解到了这之前的过往的情形之后，重新看待这件事情，然后你重新的去用另外一种方式，可能原本的做事方法是不适用在现在的你身上的，所以你在未来如何迈向成功，是需要你重新用一个新的方法来去投注在自己的能量场里面。它是一个新的方法，新的赚钱方式，或者是你新的获利的方式，它已经不再属于像之前的过往的一种你获得钱财的方式了。所以这也涵盖着说这件事情，你现在在做的这件事情是不是也同样的让你感觉到是情感支撑的事业呢？里面有包含这个讯息哦，就是之前可能没有去想那么多，那可能当初的被淘汰的这样子的事情，或者是让你减损利益的事情，是要让你终止，让你停下来去看一下，这到底适不适合你。所以你即将要去迈向成功的，会是最让你感觉到有创造力，然后付诸热情的一个方式。对，那你会成为一个了解到别人也需要帮忙的时候，你会不断的促进这样子的好的能量场，类似是说其他人需要帮忙，你也会用一个想法去跟他给予他机会，然后让你们共同实现共赢的目标哦。对，那你要在里面呢，是不能太过于安逸，因为宇宙在给予你这种很刺激的能量场，是因为如果你太过安逸的话，你就会停下来了。他希望你不断的更新你自己哦，因为你可以继续在你想要前往的目标深耕下去。那它还包含着说，其实你是对生活很知足的人，所以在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宇宙想要给予你更多。所以里面有2张地杯子的牌哦，它这是前后的呼应，它早就给你这样子机会了，好消息也在里面，所以宇宙正在派可能志同道合的朋友，有情感方面的人来前往注入这个情感到你的生活里面，所以前后2张牌，可是你的之前
可能也是这一章，可是之后也是这一章，所以这代表说你要去变化了，很多事情已经结束了，迈向一个终点，而你的心态如何勇敢的往前迈进，然后去执行你想要去前往的目标，这是迈向成功很重要的一点。所以你要站起来了，你要去看到这个圣杯在给予你，对，它其实不止给你一次机会，它给你好多次机会，可能现在你的生活当中就有这样子的机会，这也是你迈向你的人生新篇章很重要的一点哦。因为在这样子的牌卡里面呢，我不大确定你是否已经看到这样子的机会了，那你要迈进你的人生新篇章，是需要你去做出行动的。对，那你未来呢？你的一个迈向成功的点，是你足够拥有资金，或是你足够拥有能力，再回馈到这个社会。你会看到需要帮助的人，所以在某方面你是服务于大众的，你是能服务于大众的，然后你会帮助别人，把他们的一些比较辛苦的那个层面，你会去理解，你会去拔除他们身上的剑，你会去解决他们的问题。对，你会是成为递杯子的那个人。OK， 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我们下一副牌卡哦。我们下一副牌卡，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会如何迈向成功，迎接他们的人生新篇章呢？好，第一张月亮，他们是如何迈向成功的呢？权杖国王，钱币女王，如何迈向成功的呢？开启他们人生新篇章。好，最后一张是我们的皇帝牌哦。很多女王和皇帝的这种牌卡哦，那我们又抽到一张宝剑十。好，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啊，如何迈向成功，然后迎接你们的人生新篇章呢？在这里面呢，有一个寓意是说，的确，你们要去看到你们内在的某个信念哦。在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呢，因为我感觉到你们是英雄类型的剧本哦，你们最后的成功是非常的成功，类似是说你们想达到的都会达到。那英雄的剧本就会其实会让你们相对敏感，尤其我们一开始是月亮牌，所以你们在塑造的实相过程，好像要经历一次又一次的结束，你们才会觉得说自己从一个关卡到另外一个关卡克服了，你们才有资格得到这个王座。事实上是你们的确最后会得到王座，坐上你们的王座，然后拥有很多的财富，然后拥有很强的魅力，然后大家很信服你，然后去跟随你，这是一个英雄的一个剧本。这也可以去思考，因为你们是拥有创造力的，你们是能够有创造的能力，然后包含你们走的路线。可以这么说，就是当我们去把这些怪物打倒的时候，心里是会有成就感和安定的。所以等于说你的成功，你迈向你人生的新篇章，是不断的打怪，然后累积这个经验值，让你感觉到心安理得的。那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在近期迈向成功的这种路线啊，你们的人生新篇章会是怎么样子前进的呢？我们用西比拉占卜来看。
是如何前进的呢？第一张是黑桃八，第二张是方块八，红心二，方块九，红心九。好，对，好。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呢，在迈向成功的一个方式哦，你们的人生新篇章是透过可能体验了这个生活，逐渐的去了解到自己想要前往的人生使命，为大家服务的一种方向，还有你想要打造自己的一种温暖的国度、温暖的家是什么样子的？你们最终会建立到自己温暖的家园哦，会把自己的生活打理得非常好，生活上都会有贵人相助，那朋友都在旁边支援你哦。那其实你在过往的一些考验当中，你也是明白，如果没有这些考验的话，可能就无法知道说真正跟随你的人是谁，然后你确定的方向会是前往哪里，那会感觉到你们未来的运势啊，的确就是会收获到你们心满意足的这种未来，你们所定义的成功就是这样子哦。那它会是可能你的人生使命你也找到了，然后你愿意这样子去服务，你感觉到非常的温暖，你感觉到非常的踏实哦。那再来就是说，你在朋友上面，你得到的这些友谊都会是认证过的，不会再有那种可能欺骗你的人，或者是说你能辨认这个人是不是值得交往的。对，那的确是很忠心耿耿的跟随着你的朋友，他们也会来到你身边哦。好，那再来是说我们红心九，它也意味着一个讯息，就是心想事成，你所希望的，你所许的任何愿望，它都会达成哦，它都会成真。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我们下一副牌卡哦。我们下一副牌卡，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会如何迈向成功？那他们人生新篇章是什么呢？会得到什么呢？好，很多10号牌耶。迈向成功，你的人生新篇章是什么呢？对，好，在这个牌卡里面呢，它包含着真的就是刚才所诉说的事件哦，就是过往有一些小人或者是侵占你利益的那些人，他们最终会得到报应，或者是说相对应的制裁。对，那里面你会得到你自己的公正哦。那这一块的话，其实它还包含着是说，你跟过往那些人，那些可能不适合你的能量，就是那些很不投气的人，这时候就会泾渭分明，你跟他们的能量再也不会接触了。你真的要大松一口气哦，你的人生新篇章未来都不会有这样子，就是不诚实、不老实，然后虚伪，然后装作无辜的那种人来去侵占你利益的那种人，都不会出现在你的生活里面。所以其实只要把自己的事情做好就好了，宇宙都在看哦。里面这个天平呢，它就是在说你的能量会相对的稳定，无论你有没有进入到这个法律，你都要相信哦，就是你曾经失去的一切，它也会相对应的来到你的身上，它会补足回来。对，甚至更多。那后面的4号牌，我也感觉到第一副牌组很多4号的能量啊，就是你们想要的这种稳定感，最后会
用另外一种形式回到你的身上。为什么会讲另外一种形式呢？是因为刚才有讲说，宇宙还是希望你们去创造。那创造就是一个不稳定的状态，它是一个变化，对。但是这个变化呢，它又相对的是我们可以有安全感的来源，因为呢，你会从这样子的变化里面找到自己心安理得和归属的感觉。就是当你觉得这个变化你感觉到很安定的时候，其实你已经不怕变化了。这种感觉很像说台湾在地震带嘛，所以我们在面对地震来临的时候是相对比较习惯的，因为我们已经常常会有地震的这种产生。但是如果是不在地震带却发生地震的话，那些国家可能就会，那些国家的人民可能就会比较紧张。这就是变动的这种状态。希望这个例子给到你们是有帮助的哦。所以，未来这个世界呢，你会感觉到越来越踏实，是因为你知道你心里可以怎么样子去看待。这也象征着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你们拥有可以破除一切迷障的能力，然后你们可以去切除掉不属于你们的能量的能力，然后你们能去稳定你们自己内心的一些价值。但这个稳定呢，不是执着哦。所以现在的你们是很可以公正平衡的去看待很多事情的。那你们的心态一旦去有这样子的变化的时候，你们的创造力就直接提升了，因为你们也要相信你们是拥有创造力的哦。所以最后呢，你们可以2张房子，你们可以得到你们心目中温暖的家园。对，你们家里的支持最后是很好的，所以家里也会越来越富足，因为房子也代表一个富足的象征哦。这也包含说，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可能最近如果有要购买房子的话，也会是非常好的消息哦。里面有包含这个讯息，对，有添购房子的这一块。那如果你之前有一些不平衡的能量产生的话，宇宙在这边是要提点到第一副牌组的朋友，不用担心哦，这件事情会有最公正、最平衡的回到你身上。但是你要去解读到它，有时候是自己无法去解读，所以就觉得说好像不够啊，圣杯不够，但是他正在递给你杯子，对不对？圣杯原本只有3个，你觉得圣杯不够，对，但是你要去拿到这个杯子放下来，它会渐渐的一直给你很多杯子，好不好？所以你要怎么去解读这个事件？宇宙还有一个提点是要告诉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就是要转换想法，要用创新的方式来去看现在的事情到底拥有的是什么。对，那你也可以称之为乐观的去看待这个事。对，那这样子是对你更有帮助的。那刚才也有讲说，这副牌卡哦，就是你们会存得到钱的。就是最近也有一个讯息是说，会存得到钱，然后你的生活的品质会越来越上升哦。你在某一块领域里面是可以呼风唤雨的，或者是说可以作为一个指标性的存在，在自己的业界啊，或者是工作的这种方式啊，你会越来越站得住脚尖哦。无论你现在是不是要转换跑道，你最后都会坐稳你的宝座，你会踏实的在自己的领域上面非常的稳固，然后非常的做好自己该做的职责，然后去带领大家，或者是服务大家可以做得更好，或者是让你的名声传递出去哦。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我们的茶叶牌卡有什么给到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呢？好，山谷能确保你成功的深层力量与内在安定。
荣誉和敬重会降临于你。哇，很多王冠呢，太多王冠了，超多王冠的。所以无论是不是之前有名誉被剥夺，那你都会重新得到这个敬重和荣誉哦。你的公正会回来，好吗？好，这一段过程啊，是身体和精神上的一段旅程。你们的英雄剧本最终会被你们完成哦。好，再来是说，的确，我觉得很对应到我们这一章哦。钻石，你将会收到或赠送珍贵的礼物，有哦。你们会收到钱哦，可能年终的话有机会得到很大笔的红包，或者是说周围的好朋友在近期会给你很大的礼物哦。对，那你自己也可以去看要不要做一些黄金的投资啊，就是贵重物品的投资，可以去思考一下。好，我们再看下一章。对，部分朋友真的有涉及到法律的事务哦，那你们最终会获得你们的胜利。好，那新的创意点子、新事业，一个新开始，我觉得非常好诶，就是很符合我们今天的主题，迈向成功，你的人生新篇章。无论过往发生什么事情，现在都是一个新的开始。那我们去迎接这个能量哦，就是你们拥有新的日出、新的开始，好不好？那这就是我全部的内容。希望对第一副牌组是有帮助的。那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Hello，第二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好，你们选到是这张36号牌 Peaceful。好，那这张牌呢，它是一个平静的意思。那有感觉到在这次主题迈向成功，你的人生新篇章呢，跟平静或者是更高的灵性高我之间是很有对话的感觉的哦。那你们的灵性会提升哦，在某些你的人生新篇章是来临到一个新的高度，就是你对于事件的看待，你会更平静、平衡的看待哦。那很多的平静会来到你的生活当中。那这一块呢，比较是说，在过往可能你们发生了很多事件，就是好像你一直在跟自己的内心寻求一个答案，最后你发现终于可以不用再去找那个答案，本身获得的这种平静感哦，那真的就是太好了耶。我们还是会去观察自己、觉察自己的内在，但是呢，你不再会去跟这些内在有一些批判性的对话了，你会用更包容或者更平静的眼光去接纳这些来临。对，所以包含在外在的这种实相，你会感觉到一种很放松的状态，或者是说不会再像之前一样，很纠结在里面，很纠结在其中。那我们会感觉到这整张颜色是紫色哦，那它跟我们的顶轮也很有关联性。你们的顶轮跟宇宙是很有通道，是很通畅的，对，所以在里面呢，也很适合多去冥想。那也有看到这个明月在天上哦，所以感觉到你们的直觉性也会提升，你们能蛮快的去察觉到周围的变化，可是不会让自己的小我太快速的对周遭产生反应。你们会用睿智的方式，会有充满智慧的方式去看待整件事情的发生哦，所以有一种蒙定而后动的能量在里面。所以不会很急躁的。你们因为这样子的状态呢，可以让你们知道
真正自己所做的选择会是什么？会不会是最恰当的？你们会做出最恰当的选择。好，那我们先放到旁边哦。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近期的能量会是什么呢？在过去的能量是什么？来做一个对应哦。我们看一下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好，钱币3，钱币骑士，圣杯8的逆位，圣杯侍从的逆位，宝剑8的逆位。我们第二副牌组近期的能量是什么呢？好，宝剑2的逆位，圣杯10的正位，然后倒吊人的逆位，宝剑骑士，钱币6。好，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其实在近期的能量，或者是你们过去的这个状态呢，在于说，可能之前困扰你们的事情，让你们已经走出来了，然后你们也开始用另外一种新的眼光去看待事情，对，那不再用一种可能给予和得到的这种状态，你们会重新界定哦。这一块比较是在于说，有关因果的这一块，那你们会重新界定因果的这种情形哦。那有关过往可能人际上面的这个状态，或者是某种事件的一种情形哦，你们会重新去看待，当初这件事情是谁对，或是谁是受害者，谁是加害者，或者大家的立场是什么？你重新看待了这件事情了，所以其实现在你们的生活是相对平稳平安的，然后是很稳定的。你们也从以前的迷障渐渐走出来了。曾经可能会感觉到非常纠结的事情啊，已经慢慢的离开那样子的状态了。然后包含说，可能刚才说的就是有关因果的这种状态，你们会看得比较清楚，然后了解到宇宙给予的平衡哦。那面临到这种宇宙给予的平衡，你知道你当下能做的就是稳妥走好自己的每一步。对，那你对于一些可能面临抉择的这种情形啊，你也会从中看得更清楚。你之前可能会比较会从你的情绪来决定，现在你渐渐的变得更有智慧，能知道说自己可以怎么做。那再来是，它还包含说，你可能过往如果有其他人去踩到你的界限的时候，你会去勇敢的跟他们说不要。你已经开始学习到如何拒绝别人了。你会守住你自己的一个防线哦，不让别人轻易的踩到你的线。那这是牌面上所看到的这种状况，但是呢，里面要涵盖着是说，你有让某一个情形僵持着，所以并没有真的脱离那样子的状态，
就目前可能有一件事情是有点僵持在那里的，然后你还在思考怎么样子从里面，你还在寻求这样的智慧，去知道说自己要怎么样子去看待这件事情哦。这也是里面的一个讯息，就是近期的能量有一个可能是环境，你在里面，然后你用一个眼光还在看着这件事情的发生，你没有打算要去立即的做出反应出来，所以在这件事情，因为我们人生永远有新的课题，那这个体验呢、它是一个蛮让你感觉到可以更深入生命的这一块，所以你会最后会得到自己的见解哦。那这个见解是包含说给予和得到的这一块的状态哦。你可能会去思考，在做的这件事情的途中，你收获到的是你想要的吗？那你给予出去的会是你期望的吗？对，所以你会渐渐的在能量的给予当中，也渐渐的调整到最纯净的状态。那这种最纯净的状态，比较像说，你理解到你喜欢什么样子的能量进入到你的生活当中，那你也会开始去给予一个好的能量去回馈在这个世界。对，那这是里面的讯息哦。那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啊，如何迈向你们的成功呢？你们人生新篇章会是如何展现的呢？好，第一张我们权杖六，展现的呢？如何迈向成功？你们的人生新篇章是如何展现呢？第二张是宝剑骑士哦，第三张是我们的圣杯三，第四张是我们的教皇牌。好，哇，第五张是我们的权杖骑士。好，近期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你们会如何迈向成功呢？你们人生新篇章比较是找到自己的一个人生使命感哦，你们会是相当影响到其他人的。然后你们的成功啊，会是说，你们太了解到自己希望前往的目标哦，所以其实前往目标是很明确的。然后你们是很有热情、很有行动力、很迅速的哦。那也包含你们做事情方式啊，是很有效率，做事情很有效率，然后你们很希望让周围的人都感觉到快乐和平静哦，也会感觉到你们是拥有很强大影响力的人哦，就是可以去指引到别人如何去前进，如何去前往。那你们的人生新篇章呢，其实是过往的一些事情，你们浓缩，或者是你们去理解，渐渐成为你们的智慧了，所以你们是凯旋归来的哦，然后能把这些感想或者是把这些智慧去再给予到其他人的，你们也不会去强迫其他人说一定要去知道这些事情，你们是用一种分享的形式来去给予到其他人的。那迈向成功呢？你们的确很在乎的是世界和平，或者是大家能不能世界大同哦，大家能不能一起开心的这一块。所以你们的人生新篇章呢，是很努力的往这一块前进的。也要说你们真的很善良哦，你们会很希望在某个制度底下让大家能清楚，因为你们知道某些制度这样子就会是最有效率的展现，所以你们用你们的方式呢，去给予大家很好的能量，然后让大家感觉到和平的感受哦。对，
那在里面呢，就是你希望的是大家一起开心，大家一起成功哦。所以迈向成功，你们的人生新篇章是大家如何一起达到一个共荣的状态，大家如何一起朝向自己的人生使命前进哦。那这也包含光的那种扩大啊，一种可以互相的让整个世界都越来越美好的这种向往存在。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我们下一副牌卡哦。我们下一副牌卡来看，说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在迈向成功人生的新篇章是如何达成的呢？好，又一张教皇牌耶。第一张是我们的钱币八，第二张教皇牌，第三张是我们的宝剑十，第四张是我们的钱币二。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如何迈向成功呢？那人生的新篇章会是如何？好，钱币二跟权杖二都往上移一点。好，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啊，你们的人生新篇章啊，是可以笑看过往的一切事情了。对，然后你们真的也不那么在意，就是很多人怎么样子去看待你们，你们可以很不再受到旧社会的制约。这是一个很酷的状态哦，就是因为你们的心里面是有信仰的，那个信仰不是说真的去相信宗教的这个仪式啦，但是大部分的第二副牌组的朋友的确有信仰。对，那你们的内在的信仰呢，是很有精神力的，所以你们很清楚自己想要做什么事情，那就会很专注的在这里面。所以你们只要是很专注的这种状况，都可以很轻易的迈向成功哦。那再来是说，你们是有世界观的，这也是里面很大的一个跟别人不同的这个状况。所以，会感觉到你们心思很细腻，做事很专注，然后又不常被外在的人给去控制啊，不会被外在的社会架构给控制。所以其实做很多事情啊，你们会想好这个 SOP 该怎么做，然后真正的去知道说如何从选择里面来去做出最好的决定。对，这也是你们的优势哦。所以你们在迈向成功人生的新篇章，近期的能量都是非常好的哦，就是因为可以不受其他人的制约，但是又知道说自己认同的一种信仰，认同的一个价值观是什么，那这一块的话就不会轻易的被人家拉着走。对，那你们在世界的局势里面也是看得非常清楚的哦，你们会去观察现在可能社会新闻、世界的新闻、世界的趋势，你们是很清楚的，所以在危机处理上面啊，都很快速的可以去对应。那你们也是相对可以乐观去看待事情的，很能接受当下每一个波动。那这也是你们心态非常健康，然后很有智慧的这个状态哦。那真的就是说，你们迈向成功的一个道路呢，真的就是由于你们的可以给予别人的想法真的是太多了。你们也还有其中还有一点就是说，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别人可能跟你们聊天之后啊，就可以感觉到内心的平静。你们会有一个气场带给别人安宁的力量，让他们知道自己可以不用受到这个变动而担忧。所以这个能力啊，在2025年是非常好的，因为我们一开始就讲说，今年是一个比较变动的一年，大家都可能需要往自己内心更内观的去思考。那
第二副牌组的朋友，你们的成功就是可以在这种变动波浪之下呢，找回到内心的稳定。那也很感谢你们去帮助了世界上那么多人哦，你们把自己的光发挥出来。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我们下一副牌卡，来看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在近期会如何迈向成功？那近期人生新篇章的方向是什么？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第一张是梅花10，第二张是梅花4，第三张是方块9，第四张是红心 A， 哇，第五张是红心4。好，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啊，你们迈向成功的方式啊，其实是一种让自己心态更轻盈，然后可以去接受很多大大小小的事情，你们内心是开放的，那你们在给予的这个能量啊，真的也是很温暖的，所以你们也很注重自己给予这个世界、这个社会、这个宇宙什么样子的能量。那我会感觉到你们会是彼此互助的这种情形哦，就是你怎么样子交托这个宇宙什么样子的能量，宇宙会给相对应的这种情形。其实你们已经把这个度啊，把这个平衡做得非常好了，就是不会过头。有些人会变成说很鸡婆的要去介入别人的生命啊，就产生了因果。但你们没有，你们是很友善、很有睿智的眼光，知道那个界限在哪里。那再来是说呢，你们其实也可以做出很明智的决定，知道说别人会不会踩到你们的线，所以其实那个距离感你们拿捏得很好。那也有你需要帮忙的人，像这一张牌就跟我们的教皇牌是一样的能量哦，就是这是一个对话。那我会感觉到你是在跟其他人去说这件事情该如何啊，然后所以你在团队里面是很有影响力的，然后你能发挥自己的影响力，成为一个无法忽视的存在哦。你也拥有这个能力，所以你的内在真的是很强大、很丰盛的。所以你内在的丰盛可以去影响到你的外在哦。那你的人生新篇章呢，可能就是生命会让你成为一个别人心目中的咨商师哦，或者是你是一个疗愈师。所以我们最后一张牌，这张牌是 love， 它是有关爱的。你正在把爱的能量给予其他人，你也尽量的把好消息、好的能量、好的话语带给这个世界。那我这张牌还包含少部分的朋友，就是会有恋爱的这种喜悦感，就是你的生活中包含了很多的爱。好，那这就是我们第二副牌组啊，就是你们在迈向成功，你们很注重的一块，包含自由，还有思想，还有爱，还有回馈的能量，得到的感受，对，还有给予出去的，一种形式吧，这都是你们蛮注重的。所以你们迈向成功啊，或者是未来2025年，你们人生的新篇章已经开始可以成型的去看到你们未来得到的这些好的东西哦，真的都是很好诶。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啊，雷诺曼的一个讯息哦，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会如何迈向成功？你们人生新篇章是如何呢？好，钥匙、线、狐狸、书本、熟悉的人。里面包含的是说，其中一个讯息是说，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会先从熟悉的人或者是朋友里面，你们会去
帮助他们面对自己比较深刻、内心比较隐秘的这种信念，然后去将他们内心的这个线啊，慢慢的拆解。你们会让他们越来越去面对自己的一些阴影面，比较阴暗的层面，然后去拥抱它，然后得到这个转化。所以你们拥有打开他们内心钥匙的这个机会哦。那这是你们很希望能做到的这种状态，然后也可以说你们是光之工作者哦，可以不断的点燃别人的光，自己携带着光，然后点燃别人的光，然后继续温暖这个社会、这个世界哦。那再来包含是说，你们的迈向成功，其实真的就是我们刚才说的是比较否感受型的。你们的成功的定义是很感受型的，然后就会希望大家都可以越来越好，因为你们能看到很深远的这种情形，你们明白能量的重要性。如果我们周围的能量越来越差的话，那自己也不会好，所以你们是带有奉献和付出的这种心情来去给予这个社会，但是你们也会保护到自己啦，我觉得非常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茶叶牌卡有给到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什么讯息。第一张是星星牌，保证成功哦，也是日出，跟我们第一副牌组的朋友一样，一个新的开始，新的创意点子，新事业。那今年的这个走向呢，人生新篇章呢，这张牌是超级对应到我们这次的主题。对，那我们第二副牌组呢，你们也是拥有这样子新的篇章哦。好，铜锣，一个振奋人心的事件。里面其实还是要去鼓励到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其实你们是很愿意去拥抱这个社会，然后再给予爱的。那当然还是要保护到自己哦。你们对人际关系是充满着信心，然后可以去努力的给予别人关怀的哦。所以我们现在抽到葡萄藤和心，爱、深情与关怀，这真的是很代表我们第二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就是充满爱，还有可以给予关怀，所以其实周围的人也很愿意给予到你们这些。那这张牌就跟我们红心四是一样的，那个心啊直接射过来了，对，非常非常温暖的能量。那葡萄藤呢，是说你会找寻到对你有帮助的讯息哦。那回到我们刚才的这个牌卡里面呢，这还包含另外一个讯息是说，如果第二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在找一个解答的话，你们会借由可能周围的朋友，渐渐的把这个答案给解答出来。那这个讯息会是一个真相，会感觉到你们明白了这个真相，来去意识到哦，原来是这样子，它对于你是如何的深刻，因为这个线啊是跟你的生命的轴线是有关的，会感觉到是彼此的牵连。那它也代表说你可能注定有这一件事情的发生，那你重新的去看待这件事情，那你们本身是很有疗愈力的人，那你可以重新的疗愈到你自己。好，那最后一章是有关我们的迈向成功，你的人生新篇章啊，在迎接你的人生新篇章呢，它是需要做一些冒险的事情，去碰碰运气的。那今年可能会是一个很令人期待的一年，因为你们的人生新篇章被开启了，你们是很有勇气来去迎接这些挑战的。那祝福到第二副牌组的朋友，希望你们都一切顺利。那这就是我全部的讯息，希望对第二副牌组有帮助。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Hello，第三副牌组的朋友，你们好，你们选到是这张31号牌 Compassion。好，那这张牌呢是有关热情哦，你的所关注的事情，
那它是一个给予，它是一个有关生活，它是有关爱，它是一个很自然的这种状态哦。所以这包含着说，我们第三副牌组的朋友迈向成功啊，你的人生新篇章是要很诚实面对自己的，那很诚实的面对你所喜欢的，你所热爱的。那它自然而然会产生动能，它自然而然会让你的关注力都是一种很正向的方式，不断的给予你能量，是源源不绝的一种能量感哦。所以你不会觉得疲惫，不会觉得内耗。那这个热情的感觉，它会一直在你的内心里面存在。那这种存在呢，是像大自然呼吸一样自然的状态。对，那这个给予也是那种很自然的给予。那这还包含说，我们第三副牌组的朋友啊，你周围会有很多人帮忙。如果当你踏上了一个你真正的人生使命的道路的话，你真正热爱的一件道路的话，你不用担心，路上都会是鲜花哦，然后周围都会有朋友帮忙，那很多好消息都会前来。让你知道宇宙正在推动你喜欢的事情，因为你的关注力跟以前会开始不一样。以前可能会觉得很内耗啊，或者是说自己没有什么感觉到那个价值啊，就是不匹配的那个价值感、不配得感会一直上来。但是，一旦你找到了你自己想要前往的目标的时候，你的内心还有你的行动力、你的各种的动能都可以为此动起来、燃烧起来哦。是一个很棒的一个讯息。我们先放到旁边，我们看一下我们第三副牌组的朋友啊，近期的能量是什么，来做一个对应。好，第一张是我们的权杖骑士的逆位哦，第二张是我们的权杖五，第三张是我们的皇后牌的逆位，第四张是我们的宝剑七，好，第五张是我们的圣杯皇后。我们再抽多张牌一点来去看一下哦，我们第三副牌组近期的能量是什么？权杖二，很多权杖的能量啊，还有我们的愚人牌的逆位，钱币国王。我们第三副牌组的朋友，近期的能量，好 ，OK 哦。近期的第三副牌组的朋友啊，在过去的这个状态啊，可能让你感觉到对生活有一些疲惫感觉，是来自于人际上面。那大家其实有些人是很莽撞的，然后有些人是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事情的。那你其实原本的你是想要稳稳的去过好这件事情，或者是但是它有一些困难，来自于说你可能没办法把自己心目中所美好的价值给予到其他人，因为其他人好像很冲动，然后又很固执，有些幼稚的情况，然后常常不配合。那比较多是同事或者是同学哦，就是周围的这种能量不是那么的让你感觉到很自在的。你的内心其实老实说，你也常常会被他们受到影响哦。那在这一块就变成说要去在这个环境里面要去适应这个环境，其实你也耗费了很多心力，然后去思考到底要怎么去做，但是真的是让你感觉到蛮内耗的，因为里面的人还有里面的事情，那个章法是没有很好的制度在里面呈现。那你在其中呢，也是蛮辛苦的。那变成说只能
在自己的舒适圈去做可以做到的事情，但是有时候就真的常常被连累吧。有时候蛮危险的，不是说你做的不好，而是其他人可能很雷啊，会雷到你。对，他们那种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的那种状况。对，那如果有对应到的话，可以继续看下去哦。如果没有的话，可以回到一开始选牌，再重新选牌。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第三副牌组的朋友，迈向成功，如何迈向你的成功呢？那第三副牌组的人生新篇章会是什么呢？好，第一张牌是我们的倒吊人，又一张皇后牌。好，又一张我们的圣杯女王。好，如何迈向成功呢？好，圣杯2，我们第三副牌组迈向成功的方式是什么？里面有2个讯息哦。第一个是说，如果你继续在这个环境底下的话，你要用另外一个方式来去看待它、解读它，然后包含这个方式可能是你是拥有的，你是如何得到的，可能在这个环境底下，你被训练得很好，你被训练到说你有很多的能力可以去一一的培育起来，你可以看到别人没做到的层面，然后自己可以按部就班的做好。对，这是里面一种方式去看待的，就是重新看待你现在所处的环境，那继续的把自己的事情做好，这是里面其中一个解读。那第二个解读呢，是说你应该有更高的追求，你可以去追寻你更高的追求，是不是？在合作上面，你应该要找寻到很和气的对象，那你应该要去吸引你合适的人来到你的生活。那你有没有这个勇气可以去断舍离，然后去把原本的杯子放在后面身后，然后你往前走呢？你朝向你自己想要前进的目标前进呢？对，这是包含这个概念的，所以是要回到你的核心感受哦，你的内在到底希望什么？你有情感的层面的那一块到底是什么？因为圣杯对于你而言是非常重要的。我们从圣杯皇后、圣杯2、圣杯8，那再来是说我们的皇后牌哦，你是很有丰盛能力的人，那你可不可以灌溉你内心的杯子？因为有时候，嗯，那个内耗啊，外在的环境的内耗会让你无所适从哦。你应该是要追寻跟你志同道合的伙伴一起前进，但是这要离开原本的环境，又是需要一些勇气的。那这也包含说，可能现在制度的这个环境，它的福利或者是它的某些条件是不错的，所以你也在思考要不要去做出这个决定哦。那这是两个方向。那我们再来看我们下一副牌卡给予的一些提示哦。我们第三副牌组的朋友会如何迈向成功，打开他们的人生新篇章呢？好，又是一张我们的圣杯2，这还包含说你会重新遇到一个合伙人，你们会一起合作。好，先抽完哦。宝剑4、圣杯1、
圣杯对你们真的很重要。好，宝剑五，因为有2张宝剑五哦。OK， 那我们看一下里面的内容呢，包含着说，我们第3副牌组的朋友有几个讯息哦。如果你离开这个工作的话，可能不会那么快找到你，就是可能不会那么快在下一份工作就会那么顺利的找到。可是呢，有迎来一个休息的时间，让你可以好好的去思考你要去前往的方向。那里面包含着是说，其实可以多方进行。你在原有的这个架构，然后自己在可能是副业，或者是跟别人合作，它也可以是同时进行的。你也可以在同样的环境继续待着，这也是里面其中一个讯息。所以你把你自己的价值类似用一种斜杠的方式来去展现，它也会相对的成功哦。所以你迈向成功的方式是，你不要局限你自己成功的方式。对，那它可能会是你意想不到的一种方式，让你获得胜利，因为你最后是会，我们看到他拿到3把剑哦，这张牌卡虽然这2张牌卡是很像的，可是这也包含着是说你能达成别人无法达成的事情，所以你会别人不要这个剑，你会把这个机会重新拿到自己手里，或者是某些智慧被你捡起来，那是一个蛮厉害的展现哦。那代表说你们做很多事情都会成功，那里面很核心的点，真的是一开始我们所说的，就是这件事情是不是你的热情所在？对，你的热情所在是如何去灌溉你做所有的事情呢？这是你迈向成功很重要的一点哦。那你们会发现，伙伴对于你而言是很重要的，所以你也会收获到很不错的投资人伙伴。因为2张哦，能量很重复哦，所以代表说这件事情对你们真的是蛮重要的。然后要拿出一些勇气哦，来去跟这个人合作。对，那里面包含说事情的结果进行都会是很不错的，所以可以试试看多方的经营，不见得是要锁死在某一块领域里面。那可以把自己喜欢的事情，或者是你要去做一些学习的话，在这段时间也很有帮助。也许是你觉得你还需要学习，那就可以更累积到你自己的一些能力。所以在这一块里面呢，你的人生新篇章是可以被期待的。那他这个感受呢，这个能量也是非常圆满的哦，你会是相当开心，可以得到蛮多好的事情哦。它会让你步步高升，然后更上一层楼。所以你不要局限说你自己可能环境会不会影响到你？那你自己是可以脱离到这个环境哦，你可以用更大局的方式来去面对它、看待它。对，你还是可以，虽然在自己的公司里面，你还是可以让这个权杖2翻过来，然后让另外一个人跟你一起参与哦。你们可以用网络的形式啊，或者是云端的方式来去进行这个合作啊，对，然后去进行你们的计划。所以之前的你好像一个人，什么事情都不能做得很自在，但是未来会有人帮助你哦，这是里面的讯息。那接下来我们再用下一副牌卡来看我们下一个讯息是什么？我们西比拉占卜来看我们的第3副牌组的讯息。近期第3副牌组会如何迈向成功？打开他们人生新篇章呢？他们的形式会是如何展现的？第一张是我们的黑桃2，黑桃 Q， 红心2，
好，梅花 A， 黑桃3。好，第3副牌组的朋友，近期要再注意什么呢？比较有看到跟家人是有关联的哦。其中一个讯息是跟家人有关联的，他可能会不那么支持你脱离比较传统的这种工作形式啊，就是可能你会是希望自己要出来创业啊，或者是你要再去经营另外一个方面的形式哦。那这时候可能家人会有一些想法，对，但是他们还是支持你的，对。那你可能要去思考这个变化性和你的热情，它是否足够让你愿意去执行这些计划。这个热情是否能足够执行这些计划哦？那里面包含说，我们的梅花 A，它是一个合作的形式哦，它本身就带合作，所以你最近真的会遇到一个要跟你合作的人，这是一个板上钉钉的。那也许也是家人，对，也许是家人，或是他跟你的这种情分啊，是很好闺蜜啊，很铁好朋友的这种状态，他跟你很像家人的这种形式哦。那里面要注意到说，你的人生新篇章是要去放下你的恐惧，你要放下你可能本身害怕失去的部分，那去迎接你的新的事情。那还包含是说，其实你当然知道家人会怎么想，或者是就时代架构是怎么想，因为你现在的福利其实还不错，只是里面周遭的人事上面或者是竞争感，让你觉得你不想要，你不喜欢，对，所以以旧架构的眼光来去看，你的工作其实是很令人感到羡慕的。他们是有点无法理解为什么你现在要中途离开，或者是说无法理解你为什么现在谈什么热情，你现在应该要去继续的在这个工作里面底下，你自己也割舍不掉，所以这是里面要去看到的部分啦。那我们接下来再来看我们下一副牌卡给的一些提示哦。我们第3副牌组的朋友会如何迈向成功呢？那他们的人生新篇章是什么？好，这件事情是充满热情、充满爱的。第一张是爱心哦，它是需要时间去进行的，所以这个热情能否维持这么久哦？好，你的人生新篇章是什么呢？OK， 这件事情可能是会跟对方签约的，它是一个签约的形式，所以它会有一些绑约的成分，所以你的确也有害怕的地方，因为它没有办法让你很看清楚里面的未来，你对未来是有想法的，对，所以我给予到的建议是说，除了这件事情是你的热情之外，它的趋势是不是能给予到这个世界同样的能量，而不是你自己才拥有的这个东西，就是小我的驱使。如果这件事情是推动整个社群的话，整个大众的话，那这件事情会很顺利哦。这件事情会很顺利，而且订这个合约也会很顺利的签下。那这是其中一个讯息。第二个讯息是说，你要去思考这个平衡不平衡，在做这个决定之前，可能还是要像我们刚才讲的，你要多想，
你要给自己一些时间去思考。对，因为迎接人生新篇章对于你而言是有点压力的，那个压力来自于说你无法说服你周围的人他的未来是什么，一定是这样。对，所以你要有前瞻性，够不够有前瞻性？它不是赌博哦，它是真的是一个很平衡，你能给予多少，它最后会得到多少这样子的状况。所以里面是包含说你也会获得蛮好的消息。那你的人生新篇章是即将要来临了，你要不要让自己踏向一个新的旅程？那这个旅程它是涵盖着给予的这个能量，所以给予的能量很重。你可以去思考，你迈向这个成功的这个旅程，它是不是你给予的这个能量是不是足够可以去改善这个世界？那你就可以试试看，这是里面其中一个讯息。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我们的茶叶牌卡有什么讯息给到我们第三副牌组。关于出生或新商机的消息，真的耶，真的是我们的讯息里面都有。那第二张是棍子，有人试图逼你做出违背意愿的事情。的确啦，就是我们刚才讲，可能朋友啊，或者是其他周围的人，其实不希望你去做这件事。那接下来是戒指哦，因为爱情或事业而即将发生的婚姻。的确哦，就是说，我们刚才讲有 wedding 就是合约，那这还包含说，可能部分朋友你的人生新篇章可能是有关婚姻的，对，有关爱情的。那这是一个合作，这也象征一个合作啦。这比较否我们刚才讲的，就是你太多合作的一个讯息在里面，你近期一定会收获到一个合作的讯息哦。那它是一个跟另外一方或者是蛮多机会的，让你可以去尝试的。那再来是说，其实大家除了有不希望你做这件事情的人，也有很欣赏你做出这些事情的人，因为这真的是有人需要世界的趋势，所以你会收获到仰慕者的赞美，因为大家真的觉得你做得很好哦。婚姻，你们的结婚运很好哦。还有3月，那我们继续抽哦。可能3月就会有很好的消息。生活中的变化，的确，它会是有关一个很大的变化。那跟别人可能会产生一些和解哦。我们再来看一下，因为其实都还蛮琐碎的哈。好朋友也会来帮忙，其实周围的人是很乐见你做出这样子的事情，暗中仰慕你的人，所以其实大家都知道你的能力，大家都看在眼里哦。对，好，那这就是我全部的讯息哦，希望对第三副牌组是有帮助的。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